想要丘比更爱你，就要去惨死。哼哼哼，比比去惨死。来啊，惨死，惨死，惨死。怎么惨？怎么惨哦？来啊，把那个铲子当然要有铲子啊，拿出你的铲子。有消毒啊！拿出你的铲子。这有洗发剂吗？好恶啊！他的大便都没消毒了，你是要怎样啊？你都要铲死了，你还想怎样啊？你都戴口罩铲死，太夸张！废话，铲死哎、欸！铲屎官，认份一点好不好？认份一点。好硬哦！人家是吃荤的没？都吃肉的。乖乖的铲屎哦，这太有趣了。这个应该不叫丘比日记，改成丘嫂日记，丘嫂铲屎日记。哎，丘比在旁边看哎、欸，真的吗？看着你铲屎哎、欸，哪里？你看，他在后面看着你铲屎，很好奇哎、欸，有新鲜的哎、欸，有新鲜的、哦，热的，热的、哦，热的、哦，热的、哦。这个画面，那个尿药那个什么便盆都要打马赛克，有吗？太好笑了！你加油啊，嗯，好好铲屎，好不好？哎，要这样子，好硬哦！用点力，用点力，用力啊！那下面都是它的尿凝结，好不好？哦、这个猫砂碰到那个水就会凝结，就会凝结成一大块，铲铲铲，就这样，好不好？那个把整个便盆清干净，你就是一个合格的铲屎官了。嗯，加油加油！我去跟丘比玩了啊、嗯欸！你慢慢。死人游戏，这明天你的工作。你慢慢铲啊！哎、欸，你不是说要丘比更爱你吗？我那时候让丘比更爱我，明明就是我们的交换。你是听阿猫的，每天都要亲。那个丘比爱死你了，好不好？你在那边挖猫砂，丘比爱死你了。太好笑了，笑到我手都在抖。好臭啊！笑到我手都在抖。好呛啊！哎、欸，那个元兄在你旁边好不好？元兄在这里好不好？你跟他讲，不要跟我讲。元兄在这。你看你都给他吃什么东西？那个猫罐罐也是你买的，好不好？元兄在这，元兄在这，都在这，都在这。太好笑了。丘比来玩，妈妈铲屎，我们来玩，开心哦。妈妈铲屎哦，嘿嘿嘿，丘比开心哦，玩得很开心哦，哦，过很爽。